苏迪勒台风的威力，相信很多人都记忆犹新。一棵在吉庆国小伫立已经至少60年的老榕树，也不敢在这次苏迪勒台风的威力，连同花台整个被吹倒，左邻右舍都觉得实在很夸张。这次台风在大家心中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台风过后，各地的灾后复原工作持续进行。在瑞芳吉安里，就有好几棵至少有50年以上的老树，在台风中应声倒塌，让地方直呼好可惜。在吉庆国小后门有一棵60年以上的老榕树，从还没建校就存在。后来校方将老榕树加上花台，没想到一个苏迪勒就让它连根拔起。我们在四角亭地区就是有很多的这个灾情产生。除了有很多的大树倾倒之外，还有很多民众的屋顶的那个就是抓漏的铁皮屋有很多间都被台风吹垮了。那我们除了可以看到像我们吉庆国小这个大榕树大概有超过60年以上的大榕树，整个就是被连根拔起。里长谢永昌表示，这棵老榕树再加上花台的重量至少就有6吨重，高度约有15米，树干要有2个成人才能环抱。如此巨大的老榕树也不敌苏迪勒威力，让民众直呼大自然的力量太可怕。我是无惊，是讲我来30年，迄当时我会去晓先倒照搞。我的风感觉真大嘛。迄阵我来30几年，迄阵去晓先倒啊，就算真。风真大啊，对啦，拢无啥，算讲拢无啥，就干那安尼尔。然后还有在我们这个九贤宫附近也有一棵50年的大榕树，也是整个被连根拔起。那其他零零星星的灾情就是相当的多。那我们很庆幸这一次民众大家都平安，没有人发生这个伤亡的事件。这也跟我们就是民众一般在防台的知识上面都知道说，台风天尽量避免外出，因为实在是太危险了。因为我们出来看灾的时候，到处都是铁皮，都是一些建筑物，一些杂物都到处乱飞。陪伴地方一甲子的老榕树，如今已经连根拔起，静静地躺在地上等待处理。这棵树的倾倒也成为吉安里最惨重的灾情。记者陈威、瑞芳采访报道。